就是孩子生命师傅，我们刚才讲了，就是练作一个跑道，让孩子真正不同的机种可以起飞。我很深信教的地方是倾流转，一个爱的一个流动，而恢复一个学生的身份。很多孩子需要是一种陪伴，是一种很高度的孕育接纳，是一种很高度的安慰的气氛。人的身份不是你的表现定义，你任何的 performance 都定义不到你的价值，你的存在本身的价值。他有一个为母的心，他会孕育，他启示自己的时候，他有一个名字，他是会孕育。我很相信，我很相信母亲那种的本质，就是可以释放一种安慰在个气氛里面。当个仔仔考完试回到家嗰一刹那，应该觉得自己不好掂当，甚至乎咧应该谂住帮你保底啊，即系话俾你听，你明噶啦，考唔掂翻嚟都会暗示两句先，即系调节你的预期啊嘛，你听得明吗？在那个阶段里面，你知不知道如果是一个真正的母亲，她经历过完全的爱，那个关键在这里。你要记住，你不要给自己有很高的要求，因为你都是一个有血有肉的人，你都有你的成长，有你的伤痛，有你的经历，你都是一个有血有肉的人。我一路神思索很久，耶稣所讲一切什么叫做天国，跟着她讲天国是什么。去天国是平安、喜乐、公义在灵里面，同时是什么？自由的，完全免费地去经历、收取，你才能够去施予。我后来先又发现，原来为父为母的心肠的释放，是让每一个父母重新经历无条件的爱。你自由地去意识、去经历，你都是一个重要的人，你都可以被爱。当你不得的时候，你可以去呼喊；你不得的时候，可以出声。甚至乎你身旁有一些人是爱你的，他留意到你，他留意你不妥的时候，他来陪伴。在这个历程当中，当你这种的恢复，你这种的安慰是被恢复的时候，当你的仔仔女女跟你打定底的时候，你只是望着他，你只是跟他说，每一样东西都很 OK。我话俾你听，你知呢一种嘅力量系好巨大嘅。当一个人唔妥嘅时候，佢只系好想听到一句话乜嘢啊？唔怕，我会陪你，唔系帮你做，但我会乜嘢？我会陪你 ，OK 嘅，你放心，爱。回到家的时候，很多时候我们直观第一句话，喂阿仔，今天的功课做成怎样？很多时候人可能想听到一句是什么？阿仔，你今天怎样？很多时候人渴慕不只是被关心你的什么？你的事务的事，你要处理的事。为母的心肠就是一种孕育，你看见一个人的存在，一个的灵。因为这种的看见，以致你真是真实地去问候他，你表达的关心是超出了关怀。每个孩子都需要被珍惜，需要被珍重，需要被珍护，是一种珍惜的保护，是喜欢被保养顾惜，是一种很简单的情怀。我16年前后真的展翼这个的题目，我告诉你，我整个向度都不同了。我以前都很多高技术，很多方式方法，跟着我想说，其实你什么的笔记都不需要抄，你只是你的心在经历，不是经历我们所释放的东西。你经历的就是天父亲自去用父的心肠、母的心肠陪伴你作一个父母。你记住，作一个父母不是一个学习的历程，是一种真的是一种经历，是一种的轨迹，是跳落海的时候慢慢游的时候，因为有一个高人，就是我们的天父，去陪你深度的潜水，他就是那个领航员在你前面，你有一种安顿。而你要记住一样东西，无论你的作法如何，
你要记住一样嘢，你嘅仔女嘅生命系生命册已经被乜嘢述说，唔会因为你更加成功，唔会因为你作对了的事，所以个仔女就会点啊？就会更好。你要记住，你要深信一样嘢，我哋成个信仰里面唔系进入因果关系，我哋信仰里面系好深信乜嘢啊？恩典。一个人看见恩典嘅情怀，你呢种系情怀嚟，你唔能够透过意识吩咐自己常常喜乐，因为你根本做唔到，因为你个心根本苦，跟住同自己话常常喜乐。你嬲咗个人，继续话我选择原谅佢，但事实上你个心里面冇原谅过佢。其实好多时候你可以透过意志选择，你个心要被转变。而转变嘅历程里面最关键嘅一样嘢，最关键咧就系进入同天父之间嗰种嘅亲密关系，一种嘅情怀。原来父母真系好 amazing， 好奇妙。你将来去到某一个年纪的时候，你回望你一生在仔女所付出一世，我想你会很有情怀地去释放，原来真的就日哭泣，你真的是会真的会最终会怎样欢呼地什么收割。沙漠是不是可以开江河？我相信，我想都祝福你们。因为时间关系，还有一个小休的时候，我一阵会展绎另一种情怀，跟着我很希望再跟大家去分享什么叫做不离不弃的爱。多谢大家。好了，刚才我们一直讲我们呈现成为孩子的生命师傅，我们讲过说要成为孩子为父为母的心肠，跟着就有为师的心肠，跟着还有什么为友的心肠。好了，当我现在开始展翼这个唯有的心肠里面，你会发现一件事，孩子在青年期，尤其是在青年期的时候，你会发现原来陪伴的心肠，即是他朋友的心肠是非常重要。陪伴，我很深信每一个孩子我们所接触，他都会有一种自我的导航系统在里面，因为我真的很深信每一个孩子他是没有尊严，但事实上在过程里面他遇过很多的困难，遇过很多的拒绝，甚至会遇过可能是他回到学校的时候，他回到学校的时候呢，真的可能被人家什么虾爸爸，甚至在学校里面的时候呢被人排斥，又或者在这个过程当中总觉得，因为我试过有学生这样说，他说真的没有人，因为为什么呢？叻他叻不起，但是曳他又不够什么，不够胆、哦、他说叻叻叻不尽，曳又不够胆，那一刹那其实他的情绪是会不断很波动的。但你会发现，如果你一直处理一个人的情绪，他的情绪只会越来越多还是越少？越来越多的。当你如果当他表达的时候，他被同学仔虾爸爸，甚至乎是被拒绝，跟着你在个过程里面，你不但只是细心聆听，你是过度的细心聆听，你明白我讲什么？哇，既然是这样的时候，不如怎样啊？我打去给你的学校老师，跟着同你为你什么出头，我们想着去保护他，你明白我讲什么？但事实上整个过程里面，我们将一个孩子好像行山一样，每一个行山，当我们一路行的时候，我们不免沿途会遇到一些石仔会击穿我们。我们不免沿途会遇到一些什么，可能一 些让我们会割穿的东西。其实这是一个很自然的事的。我试过有一个情况，有一个学生是四五岁左右，他读过一班就自然就是一些幼儿少少。你知道孩子去到咁细咧，佢通常有时候咧玩咧就好兴奋噶，你听得明我讲咩啊？兴奋到嘅时候咧，难免有时候咧两个学生会相乜嘢啊？相撞噶嘛？你听得明我？咁一相撞嘅时候咧，好多时候去到嘅时候咧，如果啲父母啱啱目睹佢个仔现象上系俾人撞亲，但佢咧就会感觉个仔俾人乜嘢啊？俾人打。跟住一开车个过程里面咧。哇！一开始话仔，点解啲人打你啊？你明白我讲咩啦？佢就将个仔仔咧，你会遇到嘅。咦，个仔仔喺嗰刻咧，明明唔系好想喊，或者喊得好少，你会发现喺嗰下嘅时候，佢喊得极度嘅乜嘢啊？
大的喔，你听得明白我讲咩？同样道理，当孩子在青年期，他会经历很多不同的种种的，但是很多时候呢，当他经历的时候，我们会难过，甚至我们难过里面呢很想为他出头，或者难过里面呢很想为他分忧，又或尝试去明白他，以这个过程里面将很多的孩子的情绪是停留冻结了他那一刻。陪伴其实很大的精髓，很多时候当孩子在这样讲的时候，其实你坐下的时候什么叫陪伴呢？陪伴里面就是你不多加很多的意见，你不多加很多的什么，很多的一个道理，甚至是方式，甚至乎你不多加很多的情感的加盐，跟着加什么，加醋，这点很重要。因为过程里面，他只是觉得心里面有一个他很喜欢的爸爸妈妈，他坐在隔离的时候分享他的什么，他的经历。你知道孩子到青年期里面，他的情绪的波幅度其实是非常之快的。什么意思？今天讲到说个同学很不喜欢他，转头不过三个月的时候，你会发现他们有机会是什么？同痴头。你会发现一日呢里面他很沮丧，成日喊到真的不知道怎么办。接着发现五日后之后你问他，你会发觉成件事是什么？他说什么你还记得啊？你听得明白我讲什么？这点很重要，因为我们一路以来不是用一种陪伴的心，我们一路以来的时候很希望帮他什么，保护他嘛，很希望什么，帮他解决问题嘛，很希望让他知道原来你真的很重视他嘛，而以致到我们不能够做一个很简单的陪伴。其实等于行山一样，哇，有一天可能你家人约你行山，然后行行下的时候就发现一件事了，发现那些人不是一起行山，只是大家约在同一个路径里面，在终点怎样，就是等而已。其实行山可以锻炼身体，如果你想着真的按住不同的速度的时候，你享受的不是大家走在一起 行山那种互动，那种的简单的亲密。很多时候甚至乎你的速度一样，你会发现很多时候我们很多时候做事是专注了，你约人行山你就专注在哪里，行山这个动作。很多时候我们经历了很多目标为本的事，很多时候我们经历的时候看见不到。譬如举个例子，如果我今天告诉你我送几张的迪士尼飞给你们，OK， 好了，跟住再送埋咧唔同区里面嘅特别嘅唔同嘅礼券，但有一啲区嘅礼券咧系一定要嗰个区先用到嘅。OK， 好了，咁啊，可能有一个家庭 A， 佢喺收到啲礼券嘅时候咧，你要知啊，得一日啫嘛，佢咧就计划啦，希望可以喺成日里面用最短嘅时间可以玩尽乜嘢啊，所有嘅乜嘢啊，所有佢可以去到嘅一啲嘅游戏。好啦，如果当佢个心情咁嘅时候，一去到嘅时候咧，我估咧佢哋都初时应该好开心，但系咧你会开始发现，咦，玩玩下嘅时候有一啲咧迟咗慢咗，你会发觉佢嘅心情就被乜嘢啊？被影响，因为佢个目标系希望乜嘢啊？喺全日里面佢个玩得最乜嘢最多嘅嘢。但系好啦，到 B 个家庭唔同，一去嘅时候咧，原来佢哋系好互相嘅，真系好珍惜。去到嘅时候，佢明白，即系佢可以经历唔同嘅乐趣啊、冒险啊、游戏啊，系好好。但系更重要嘅系大家喺一齐经历。一去到嘅时候，佢有呢个焦点，佢带有呢种感觉嘅时候咧，我好相信，当佢嗰一日完咗之后，后者尽管佢玩嘅游戏嘅品种系少啲，但我好相信佢走嘅带来咗一种嘅乜嘢，一种嘅情怀，一种丰富咧，系多过前者。其实好多时候我哋系受希腊文化影响好深，好多时候我哋成日讲时间管理最精髓系乜嘢，就系最短嘅时间可以实践做到最乜嘢最多嘅事。好多时候我都越嚟越发现咧，我哋呢个世代里面咧，其实我真系越嚟越感受咧，去回归希伯来文化旧约里面咧，点样睇关系？希伯来文化睇最佳时间管理者就系一生里面，你直接间接。亲密关系的累积直到永恒，最多的人他是最善用地上的时间。去到某一年纪，了解人生很短，当你这一生去到80岁、100岁，有个荧幕在你前面，
将你一生曾经所经历过的去慢慢慢慢再重温。你一生可能曾经赢过很多的奖项，甚至很多的财富，或者不同的车，或者是一些楼，你将它摆晒出来，有一些摆啲相出来。但你发现呢，在你整个戏院里面呢，进出的人呢很频密，但是每一个人交往去到咁上下的时候去离开，去到人生到八十岁、一百岁的时候，你会发现整个戏院呢寥寥只是几个人，或者是你的家人，或者你几个好朋友。另外一个场景，可能他这一生里面他所实践的东西没有第一个的场景那么多，但他发现他生命里面每一天他所相遇的人是真实的人，每一天他所相遇的人他都是有一种真实的情怀，是一种陪伴，有一个很简单有一个过程里面，不是一种角色目标为本，以致当他来到的时候，即是等于我今天不是一个讲员，我是一个很真实的人，只是我释放有一些信息。你来到不是一个听众，你来到是一个真实的人。我们在这个时空里面，这一刹那我们是相遇了，我们不是只是见面，而是我们是真的心同心的一种相遇。当我们有相遇的时候，我们今天那个不是只是一个讲座，是一个旅程，不是只是一个记忆，不是一个笔记，会成为你生命的一部分里面，因为你曾经有一个生命真的呈现他自己在你面前，而你是一个真实的人，他就会成为你的一个的本体个性的一部分，因为今天的相遇可以带来启动。可能的成就没有 A 的场景那么多，但是他每一个经历的那种的情怀，每一个的人珍惜，很多人都是需要被珍惜，而珍惜不是一种功能，而是一种看见的时候陪伴，你就是珍惜的人。到他八十一八岁的时候，发现他整个生命的戏院是全场都是坐满很多是认识他的人，而不是来看一出戏那么简单，而同时他去了无数他真的生命的很重要的人的戏院里面，陪伴他经过不同的人生轨迹。我想前者和后者呢，是一种生命选择，是一种价值选择。我自己选择，我渴望我生命当我完结回望地上一次可以活的，我渴望我经历是后者。人要超越角色的互动，功能的互动，陪伴是你真的看见一个人最简单，就是一种陪伴。朋友的情怀好像你在钓鱼的时候，耶稣在旁边揸着一个鱼缸仔，只是等你一路钓，陪你聊天。当你钓到一条鱼的时候，他很简单将个鱼缸仔怎样递去给你。你们圣经展翼朋友，我觉得有一个的场景呢，有一个场景呢是很震撼，就是淫妇。有很多人都想什么？用石头打他那个。耶稣他跪在那里，他不判断他，所有人都是站在这个人的对面。耶稣没有曲解他的行为，但他却站在这个人的同一面。这个就是朋友，不是纯粹你为他作什么事所以他是你的朋友，而是他知道在你的生命不同的阶段里面的一种陪伴。近一个月里面，我们都经历很多，其实因为我们一路所参与的不同的事里面，我们经历很多生离死别。我们有很多末期癌病的人，就是我们一起有很多家庭的状况，有很多不同的孩子。其实我想真的十六年里面，近这五年呢，我想呢基本上呢真的越来越真的每一天都不容易。其实我自己的房间里面都是真的有一个隔音都做得不错，但我后来才发现有一种的声频是隔不到音，就是高频那些。
咁呢段時間都唔係我自己生命裏面真係能夠最輕柔釋懷嘅時間嚇、啊。但係咧，你知道我覺得咧，上帝好祝福我，我有一個好好嘅同工。佢知道我唔同嘅狀況裏面咧，其實佢哋即係好簡單嘅出現一種陪伴咧，係一種陪伴。其實我昨日或者我依幾個禮拜裏面咧，其實因為成個嘅工作量加埋唔同嘅狀況都幾巨大。我冇每一日平均即係瞓咗幾個鐘，但係咧唔係瞓完之後成日唔使做嘢啊嘛，你明白我講咩？每一日喺呢段時間唔容易，但我願意，唔會因為咁嘅時候我哋，因為我成日都講，你唔係叫人平平安安去吧，跟住就為佢禱告就算，你明白嗎？咁但我哋始終都係人，都有我哋疲倦嘅時間，但係喺個階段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啲同工咧，今日咧我有好多個同工咧。真係出現喺度，佢唔係淨係坐咗喺依一度，而係佢個心咧係一種陪伴，依一種咧就係陪伴嘅情懷。係都好多孩子，你要記住，佢唔係需要你幫佢解決好多嘅問題，甚至乎其實你唔可以代佢解決好多嘅問題。佢真係好需要你能夠願意，當佢唔願意做嘅時候，或者唔敢作嘅時候，你攬住佢一齊跳落。海一齐游，你不能够代佢浮噶，但系佢需要的就有人能够乜嘢啊？揽住佢跳落去一齐，呢一种就是陪伴了。